激性祛痰剂常用的药物包括桉油、氨西香丁、氯川木酚等，使用时需要稀释后加热，蒸汽吸入。由于这类药物使用不便，其他类祛痰药物广泛应用，目前临床上很少吸入此类药物，部分已改良为口服剂型。氯川木酚甘油醚适用于各种原因引起的咳痰、干咳及呼吸道痰液引起的咳嗽，一般用于慢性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的多痰咳嗽，多与其他镇咳平喘药利用或配成复方应用。肺出血、急性胃肠炎、肾炎及肾功能减退患者、孕妇及哺乳期忌用。粘液溶解剂1、蛋白分解酶、蛋白酶2、酸性糖蛋白溶解剂，又称必嗖平，同时还具有一定的恶心、祛痰作用。溴己锌对胃黏膜具有刺激性，可引起恶心、胃部不适的不良反应，故溃疡病患者慎用。此外，偶尔可以引起转氨酶短时升高，类溴乙酰的衍生物，其作用较溴乙酰更强。氨溴索可以增加浆液腺分泌，调节支气管腺体分泌，从而降低痰液粘稠度，还可刺激2型肺泡上皮细胞分泌表面活性物质，促进支气管上皮修复，改善纤毛上皮粘液层的转运功能，增加抗菌药物的局部渗透性。用法：口服30 mg 次，每日3次，静脉注射15到30毫克每次，每日2、3次。不良反应为呕进轻微胃肠道反应和皮疹。2硫碱裂解剂可应用于慢性阻塞性肺疾病、支气管扩张等。此类药物具有特殊的硫磺气味，对呼吸道的有刺激性，可引起恶心、呕吐和呛咳等，有时会导致支气管痉挛，所以支气管哮喘患者应慎用这类药物。其产品有片剂、颗粒剂和泡腾片等，作用与乙酰半胱氨酸相似，但不良反应相对较少，用于多种疾病引起的痰液粘稠及咳痰困难。国内研究证实，预防性口服唑甲司坦能够减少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的急性加重，明显改善患者生命质量，适合于发展中国家慢性阻塞性肺疾病患者长期应用。其结构中含有封闭的球基，在体内可被代谢成为具有活性的游离球基衍生物而发挥作用，同样具有粘液调节和粘液溶解作用，并能明显提高抗菌药物的局部浓度，增加抗菌活性及局部作用，广泛应用于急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炎和手术后。由于其能够清除自由基活性，因此对吸烟者的自由基损伤具有了抑制作用。属于祛痰药物中的粘液溶解剂，是 L 半胱氨酸类的衍生物，分子中含有球基，祛痰作用全面而显著。其他祛痰药物挥发性植物油也是祛痰药物的一类，代表性药物为硒化粘素，系桃金娘科树叶的标准提取物，又称桃金娘油。其可通过多种机制促进排痰，一调节气道分泌，增加浆液比例，改善粘液清除功能；2调整粘液 pH 值，降低粘稠度；3促进纤毛运动，加快粘液运送；4具有一定抗炎和杀菌作用。主要不良反应为消化道不良反应、祛痰药的相互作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